国宝大熊猫一副与世无争的呆萌模样，任谁都很难把它和意外联系在一起。然而4月9号，熊猫中心神树坪基地的大熊猫露露仔却发生了致命的意外。监控显示，9号凌晨2点左右，露露仔在神树坪基地的幼儿园室外运动场独自爬到有吊球玩具的木架上玩耍，随后将系吊球的绳子缠绕在身体上，开始出现挣扎行为。数分钟后，露露仔停止挣扎。由于事发深夜，露露仔缠绕的体位与木架休息的体位又很难分辨，夜班巡逻的人员也未能发现异常。上午9点左右，饲养员进入猫舍运动场后，才发现露露仔颈部和前肢缠绕系吊球玩具的绳子。通过接触和观察，初步判断露露仔已经死亡，随即通知兽医。经过兽医检验确定，露露仔死亡了一段时间了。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表示，将从这次事件中吸取教训，进一步加强对幼龄大熊猫投放环境附给物品的安全性检查与评估，彻底排查园区安全隐患，同时加强夜间值班巡逻，避免此类事件的发生。